和恋人在一起的第10年，我看见了他发的帖子，对下肢瘫痪的恋人没有欲望了怎么办？感觉他像一条死鱼，做完了还要帮他清理，想想都觉得很麻烦。他自从瘫痪后就变得很沉闷，和我也没有了共同话题。我有时都不想回家，宁愿在公司加班。新来的实习生很活泼明媚，很像当年的他。我很怀念当年的他，当年的他闪闪发光，让我一眼心动。我没有出轨，也没有想跟他分开。我对他还有不离不弃的责任，我会养他一辈子。我去见了那个实习生，他笑起来跟从前的我真的很像。我在恋人眼中看到了许久不见的光。我想我该走了，去看一看大海，那里有被他遗忘的19岁。我找人送我去海边，醒来却回到了家，那个当年我觉得压抑无爱、义无反顾想要逃离的家。我的家人守着我，对我说：欢迎回家。正文：林硕撑着身子，已经是蓄势待发的姿势。我攀上他的脖子，将自己送上去。林硕，氛围恰到好处，他按住我腰的手，用力，眼睛微微眯起，里面带着掠夺的光，光只燃了一瞬。他的吻落下，在我的额头上，他微微喘息，脸埋在我颈窝。琳琳，我有点累了，改天好吗？我攀住他肩膀的手微僵，扯出笑。没事。我一面安慰自己。林硕最近刚谈成了几个大项目，公司正在准备融资上市的关键期，他每天都忙得脚不沾地，哪有那么多精力做这种事？一面我又清楚地知道，这并不是理由。林硕在各方面都是高精力，最开始的几年，他恨不得直接住在我身上，每天不到3小时的睡眠时间都要先跟我温存。那时候他明明满脸疲惫，还要缠得我求饶。那时候我们窝在小小的出租屋里，只有贫瘠的物质生活和满得要溢出来的爱。而现在，精致装潢的大平层好空呀，我们靠得那么近，他的心跳却离我那么远。从什么时候起，我们之间出了问题？这不是他第一次说累了，也不是第一次不想碰我。他的头还埋在我身上，被他压住的那一小块皮肤被他的呼吸染得滚烫。他抬起头，安抚地摸摸我的头，神情是一如既往的温柔。那我去洗澡了，你困了就先睡。浴室里响起水声，我伸手勾住了他放在床头的手机，密码还是我的生日，壁纸还是年少时我们头靠着头拍的那张。我看着镜头，他看着我，眼里宠溺的目光快要溢出来。这么多年，他换了好几次手机，每次第一件事就是将这张壁纸换上去。我有一瞬间都要怀疑是不是自己太敏感了。再炙热的感情也不会一直炙热，生活最终都会走向平淡，而精力也会随着时间慢慢流逝。没有人能一直保持着10几20岁的最佳状态。手机很轻微地震动了一下，显示收到一条最新评论。我点开，那你还爱他吗？点开主内容，我看到了那个帖子，林硕发的帖子。对下肢瘫痪的恋人没有欲望了怎么办？感觉他像一条死鱼，做完了还要帮他清理，想想都觉得很麻烦。他自从瘫痪后就变得很沉闷，和我也没有了共同话题。我有时都不想回家，宁愿在公司加班。新来的实习生很活泼明媚，很像当年的他。我很怀念当年的他，当年的他闪闪发光，让我一眼心动。我没有出轨，也没有想跟他分开。我们在一起已经10年了。当年他义无反顾跟我私奔，我不会对不起他。我对他有不离不弃的责任，我会养他一辈子。原来是这样吗？说不出是什么感觉，就像是我一直坐在悬崖边的秋千上，但我不敢荡秋千，悬崖太高，我怀疑秋千的绳索已经老化。周围的风景很美，我坐在这里看看就好，但这个帖子就像一双手将我推了出去。我的预感没错，绳子的确老化了。于是花团锦簇的美景下是让人粉身碎骨的深渊。我跌了下去，泪水落在手机屏幕上。帖子说的都是真的，5年前的一场车祸让我站不起来了，我失去自由，被禁锢在轮椅上。我控制不了自己的双腿，甚至感觉不到它们的存在，它们像是我身上的一个装饰品，清醒地告知我，我到底失去了什么。我再也没办法追梦，也不想面对别人的目光。我停滞在原地，或者说我在后退，但林硕一直在向前奔跑。我到现在才惊觉，我们的距离越来越远了。他跟我说商场的事情，我听不懂。他醉酒，我甚至没办法扶着他上床休息。我寡淡的生活只有这个家。家里有什么可以分享吗？卫生是保洁做的，饭菜是保姆做的，连我都需要有专人照顾。我没有话题跟他分享。我从落地窗往外看，城市无论白天黑夜都很美，而我等的人回来的越来越晚。
不是为了我们的未来，也不是为了事业，只是想要躲开我。甚至他身边已经出现了新的人，实习生，听起来就很年轻鲜活。这么多刀子摆在我眼前，我脑海中浮现的还是从前。我从车祸中醒来，看见磕得头破血流、狼狈憔悴的林硕。不信神佛的他，在手术室门口求了满天神佛，不要夺走我的腿。他拥抱我的时候，眼泪像流水一样往我脖子里灌。我不知道人会有那么多眼泪。他说：“宝贝，你不要怕，我以后就是你的腿，我这辈子都不会丢下你，我永远爱你。”永远是多久？是他在我出事后，带着我跑了大大小小的医院，帮我联系了很多专家。他带着我满怀希望的出发，再带着失望回来，接受我的一切坏脾气。他脚背上有一道疤，是我摔碎了杯子，瓷片飞溅划伤的。我跟他道歉，他只会心疼地抱着我。不是你的错，那他有什么错呢？他比我更早地接受了我站不起来的事实，学会了照顾我，伺候我，给我按摩肌肉。在我接受不了别人照顾我的1年半里，是他照顾的我。水声停了，我急忙放下手机，躺好。我背对着浴室，背对着他，眼泪氤氲进被子里。我怕被发现，我再也没有了处理事情的能力，只能无声啜泣。那些字终于还是化成了利剑，射穿了自欺欺人、软弱的我。身侧陷下去一块，是林硕。他关了灯，躺下，他身上的香味飘过来，一切都那么熟悉，但我知道不一样了。他背对着我，我们之间的距离开始灌风，但这里不会冷，一年四季都开着恒温系统。这个家是一个温室，但我不再是他捧在手里呵护的花。我想念那个贫瘠的冬夜，我们缩在没有暖气的出租屋里，他从身后抱住我，将我搂在怀里。那时他说：行囊羞涩都无恨，难得夫妻是少年。那时他说他会出人头地，给我一个家，家太大，太好，太空。我想回到那间出租屋，回到我爱人的怀里。5年来，我第一次自己出门，去了林硕的公司。公司变大了，人员也大多成了新面孔。只是一眼，我就认出了那个实习生。他只是站在那里，就很吸引人，外形很出众，身材很好，眉眼间带着青春明媚的神采。实话实说，其实他跟我长得并不像，跟从前的我不像，跟现在的我也不像，像是一种感觉，是那种充满朝气的样子像，是眼角眉梢的愉悦像，是垂眼抿唇的那一抹羞涩像。每个人的桌上都摆着漂亮的小蛋糕，但实习生的是不一样的，他的明显更精致。每个人的桌上都有一杯奶茶，但实习生的是不一样的，他的奶茶是林硕打开递过去的，两人靠得很近，头几乎碰到了一起。他不一样的，没有哪个实习生的文件是老板亲自知道的。我听见前台小声的交谈，怎么又是这家下午茶？蛋糕和奶茶都多久了？哎呀，他喜欢呀，所以咱老板也喜欢呀。你别说出去，我今天又看见他坐老板的车来的。我不小心碰到了轮椅，胳膊撞了一下，可能撞到了什么穴位，好疼。我眼眶一热，前台的小姑娘猛地站起来，看见我，眼里第一时间闪过的是可惜，然后是同情，再然后是放松。她挂着礼貌的微笑，温声问我：“请问您找谁？有预约吗？”我指了指林硕的方向：“找他，没有预约。”小姑娘为难地看了我一眼：“想见林总是需要预约的，方便问一下，您和林总是什么关系吗？您找他有什么事？”这个问题难住我了，我一时回答不上来。我和林硕是什么关系呢？是爱人吗？我们说好了要结婚，最开始年纪达不到，后来没钱出国，等有钱后，我已经不是他的最优选。我来找他有什么事呢？我没事，我只是想来看看那个让他心动的人，那个像我的人长什么样子。我也很怀念当初很迷人的自己，但到了这里，我才发现我更怀念的是林硕眼里带着的光。那原本是我的，现在不是了。不好意思，我转身想走，林硕已经看了过来，他一愣，将文件丢回实习生怀里，下意识朝着我跑来，跑到离我只有2、3步距离。他问：“玉林，你怎么来了？”他创业初期，这里几乎成了我们半个家，我们不是灰头土脸吃泡面到上火的时候了。来看看你。林硕推着我进入公司，公司大了很多，也变了很多。曾经他说要留给我办公的位置放了咖啡机，因为他刚才跑出去的动作，所有人的目光都落在我身上，带着疑惑和探究。林硕面不改色，大方自若地介绍：“我的爱人温玉林。”可林硕呀，你紧绷的手背出卖了你，
你垂眸一闪而逝的目光，是嫌我丢人了？那个夏天的海边，我终于答应了你的告白，接受你的洋桔梗。你用手做着喇叭状，朝着大海，朝着人群，带着骄傲高声呼喊的那句：温玉林是我的爱人，他答应跟我在一起了。林硕呀，你也不是从前的你了。办公室里随处可见的可爱小摆件，桌上放着的全糖奶茶，那个跟实习生一模一样的漂亮蛋糕，以及取掉戒指空空的手指，我忽然就觉得有些倦了。我先回家了。林硕微不可察地松了一口气。好，谢石呢？让他带你回去。谢石是林硕找来照顾我的人，患病的人最先应该放下的是缥缈的尊严。看着林硕越来越憔悴的脸，我主动提出找个人照顾我。今天我出门忘记告诉谢石了。林硕的手机在这时响起，我听见那头带着哭腔的声音：林先生，林哥不见了。我在家找了，没找到，他手机也在家里，附近我都找遍了，都没有。我去警局问了，未满24小时不让报警。你知道林哥喜欢去哪里吗？我再去找找。林硕蹙眉，将手机拿远。不用找了，他在我这里，我地址发你。不到半小时，我就看见了谢石慌忙赶来的身影。下车的时候，他还趔趄了一下，眼圈还很红。一看见我就蹲下来检查。林哥，你没事吧？你吓死我了，我以为你不见了，我找了你好久。他额头上的汗珠还没消，脸上满是紧张和庆幸的神情。怪我，他肯定吓坏了。我从来没有一个人突然消失过，今天出门是临时起意，我忘了拿手机，也忘了告诉他。我刚要道歉，他已经抬起一张笑脸。林哥，我们现在去哪里？回家吗？回家。我往后看了看，林硕在看到谢石后就回公司了。谢石抱着我上了车，我偏着头往外看。我忘了我上次跟林硕出门是什么时候，好像是秋天，叶子都落光了。谢石喊了司机一声：师傅，你慢点开，我加钱。我问怎么了？他笑：林哥，花开了，春天到了，你看看。我们在小区外的小公园门口下车，谢石很开心地跟我介绍，这个公园里开了好多花，很漂亮。我一早就想跟你来看，你一定会喜欢的。花很漂亮，品种很多。我问，这里有洋桔梗吗？谢石摇头，在我身边蹲下，面对面看我。洋桔梗这里没有，但是花店有。他语气有耐心和温柔。林哥，你想要洋桔梗吗？什么颜色的？我买给你。洋桔梗不会缺货吗？他一愣，怎么会呢？是花店很常见的花呀。林硕今天提前回家了，桌上摆着娇艳欲滴的红玫瑰。他系着围裙在厨房做饭。林硕很会做饭，从前1块钱扎堆卖的土豆都能让他做出不一样的精彩，好像永远都吃不腻。现在桌上出现的各种各样的精致的菜肴，我却不知道该从哪里动筷。他经常不回来吃饭，不知道我最近吃得很清淡。我的目光又落在玫瑰花上。林硕给我碗里夹了一块裹满糖汁的排骨。洋桔梗卖完了，我下次一定给你买。不是下班太晚，卖完了就是忘记了。洋桔梗不是稀缺的花材，真心想买的人怎样都有空去买。我咬了一口排骨，糖放多了，甜得发苦。晚上林硕撑着身子靠近我的时候，连我们常用的牌子都拿出来了。我拒绝了。早归、晚餐、鲜花，还有迟来的爱，很明显的情感补偿。我拒绝他，反而松了一口气。他的吻落在我嘴角，我没感觉到爱意，只觉得敷衍。为什么突然要对我进行情感补偿呢？我自己找到了答案。我走后，实习生在茶水间亲了他，又在微信上消息轰炸。林哥，我不信你对我没有感觉，你刚才心跳得很快，他根本配不上你，我心疼你，我真的很喜欢你，我什么都不要，我只想陪在你身边。你要是愿意跟我试着交往，明天就戴那条银色的领带。我看着林硕在2条领带之间犹豫不决，银色的暗纹领带和深蓝色的竖纹领带，哪一条都很搭他今天选择的衣服。他转头看我的时候，我闭上了眼睛，假装熟睡。很久很久很久，久到我真的睡着了。在梦里梦见了18岁的林硕，他像一阵夏天的风，炙热的、不讲道理的闯入我的生命里。他对我说的第一句话是：同学，恋爱吗？我对你一见钟情了。那个笑容带着一点痞气和不羁，一双眼睛却异常明亮。我对他有印象，开学典礼的时候见过保送生，成绩优异，家境贫寒。上台的那天，穿着最简单的白色短袖和裤脚磨边的牛仔裤，脱稿的演讲声情并茂。我会注意到他，是因为周围人的抽泣声。我抬起眼，撞上他那张格外好看的脸。几万人的现场，我很确定，
他看的人是我，他眨眨眼，笑容更灿烂。台上的他和台下的他不一样，台下的他像一株野草，顽强、缠人。他将他兼职赚来的钱扣除生活费和学费，全部用来给我买花，不买别的，只买洋桔梗。我不收，他就一直送，送的都是新鲜的，带着水珠的。他会等在我的住所门口，靠着2轮的单车冲我招手。这家店的早餐很难买，你尝尝。我摇头拒绝，上了家里的车。他会在任何可以偶遇的地方跟我偶遇，挂着招牌式的笑容。好巧呀，温玉林，可惜我今天没带花。但他转头就从身后拿出一捧花。骗你的，我带了。我第一次收下林硕的花，是他第15次来看我演出。从我们认识开始，我一共就演出了15场，很多场次一票难求。我不知道他哪里来的票，这一次他没有往我身前凑，半个身子藏在阴影里。我第一次叫住他，林硕。我问他，这次的花怎么不送给我？他笑了笑，将手往后藏。不好看的花配不上你。他为了这张票答应了给人当家庭教师。赶过来的时候骑自行车摔了，膝盖磕破了，手掌擦伤了，花也变得有些破烂。他没什么钱，买的不是那种很精美包装的花束，就是简单的几枝花，用一根丝带扎起来。我第一次遇见他这样的人，没办法用言语形容。性别在他这里不是问题，我们之间的差距也不是问题，一束不太漂亮的花是问题，因为配不上我。这样一个聪明的男生做这种不太聪明的事情，愚笨的执着，不顾一切的坦诚，反而扰乱了我的心。如果我收下你的花，以后我的每一场演出你都会来看吗？他一愣，然后傻笑。来，怎样都来。我的指尖还没有碰到那束花，他已经将花丢进了垃圾桶，牵起了我的手。走，我带你去买新鲜的。温玉林值得最好的。那天他花光了身上所有的钱，送了我几只新鲜的洋桔梗。后来的他也真的没有错过我的任何一场演出。梦醒了，空荡荡的房子只有我一个人，桌上留下的是一条银色的领带，但我知道不是这样的。他的车开去了他最爱的轻奢服饰品牌。该音频由 YouTube 频道心动耽美所有，支持正版请勿搬运。我打开了手机，查到那条帖子，在好坏参半的评论里找到了那条评论。那你还爱他吗？18个小时前，贴主回答：我不知道。晚上他回来，脖子上系着那条藏蓝色的领带，但扣法不一样了。他开始早出晚归，他开始对我越来越好，那种补偿式的好，那种虚无缥缈的好。我开始很频繁地想起从前，但从前好像离我越来越远了。谢氏在给我按摩腿，每一寸肌肉都按得很仔细，好像他对待的不是一双毫无知觉的废腿，而是无价的艺术品。今天天气很好，天空很蓝，没有云彩，就是一碧如洗的蓝，像静止的没有海浪的海面。我忽然开口：你能送我去海边吗？我想一个人看看海，看一场日落。你不用等我，我会叫林硕来接我。谢石慢慢抬起眼看我，手还落在我小腿上，动作继续。好，坐在车上，街景在倒退。我看着自己身上的白衬衫和黑裤子，10年过去了，怎么反而有点空荡荡？玻璃窗上倒映出我的脸，苍白的带着几分消瘦，双眼无光，眼神暗淡。从前我是什么样子的，我已经有些不记得了。林哥，你喝点水吧。谢石打断了我的思路。谢谢。恰到好处的温水，我喝了几口，就有点睁不开眼。最后的画面是谢石接住了摇摇欲坠的我，我闻到了很浅的香味。再醒来，好像回到了很久远的梦里。我回到了我曾经的家里，我曾经在这里住了10几年，跟管家和保姆，一切都还是记忆里的样子，连书本摆放的位置都没有变。直到一声稚嫩的童声出现：小叔叔醒了。我身边围满了人，不是梦境，我能清楚地看清每个人的变化，时间带来的变化，这就是我从前的家。眼前站着的人，是从前跟我闹翻、老死不相往来的家人，爸爸妈妈、哥哥，还有哥哥的妻子，粉雕玉琢的女孩是哥哥的孩子，还有谢石。我迟钝的大脑再怎样都该转动了。谢石他下药把我带回家了，一时相对无言，不知道说什么，不知道为什么说，不知道怎么说。最后还是爸妈开口，只有一句话：回来就好，欢迎回家。我还有家吗？我和林硕的恋情被发现后，一直忙于生意的父母和哥哥连夜飞回来，强势地逼迫我们分手，打也打了，骂也骂了，东西也砸了，威逼利诱全上了。
但我还是义无反顾地跟林硕私奔了。那时我想，我的家人不懂我，也不爱我，他们停了我的卡，逼迫我回头，但我跑得更远。他们能给的是物质，但我想要的是爱。从很小很小的时候开始，我就是被丢下的那一个。我没有哥哥聪明，可以被一直带在身边，一边学习一边管理公司。我喜欢拉小提琴，喜欢浪漫，我想要站上舞台，演奏我喜欢的音乐，我喜欢那种沉浸感。但他们给我安排的路是未来跟着哥哥的步伐学习管理公司。小提琴对他们而言只是我生活的调剂品，不是我的未来。那是我第一次跟家人争吵，最后是哥哥帮我说话。他说让他学吧，公司我会管好的。我继续学琴，他们继续忙生意，我依旧被留在原地。他们没有来看过我的演出，一场都没有。我在家里从来没有得到过肯定和关注，但林硕会告诉我，我拉琴的时候很迷人，他会来看我的每一场演出，大的小的，每一场风雨无阻。我出意外的那一年，我家人来了，他们说要带我回家，只是带我回家，他们还是接受不了我和林硕在一起。我不肯回家，我不想跟林硕分开，不想再被丢下。别墅太大，只有物质没有爱的家太空了。那个时候，我根本离不开林硕，除了他，我一无所有了。父母扬言要跟我断绝关系，哥哥对我面露失望。我没想过，他们还会接我回家。以这样的方式，谢石是我家人安排去照顾我的人。扬言跟我断绝关系后，我的家人并没有真的放弃我，我留在了家里。但我不知道怎么面对家人，怎么跟他们交流和沟通。我们之间是斩不断的血脉羁绊和20多年的情感空白。我大部分时间在沉默，他们对我的小心翼翼让我更加沉默。谢石推着我下楼，我们在楼下的花园里，他跟我说：“林哥，其实你的家人一直都很想念你。我知道，我只是不知道怎么跟他们相处，不知道怎么面对他们的好。我不擅长这些。”谢石笑了一下，眉眼弯弯的。那就笑就好了。林哥，你笑起来很好看，是这样吗？花园的亭子里传来一阵小提琴的乐声，透过花丛，我看见了温乐，哥哥的小孩。他拿琴的手很稳，但曲调不稳。看见他，我有一瞬间像是看见了从前的自己。那时候，我也很想学会弹奏很难的乐曲，那样我就可以证明我很厉害，那样我送出去的演出票就不会总是空位。谢石不知道什么时候走了，我被一个温热的、小小的、软乎乎的身子扑了。温乐从我怀里扬起脸：“小叔叔好，你今天出来晒太阳吗？你能不能教我拉琴？”我爸爸说：“你拉小提琴很厉害，那你现在成为很厉害的小提琴家了吗？”我就是在这时发现谢石不见的。我回头想求救，整个花园里只有我和温乐，他稚嫩的脸上满是期待和崇拜，小跑着拿了他的琴塞进我手里，跑得太着急，脖子上挂着的金锁一晃一晃的，我的指尖落在琴上，身体的下意识反应让我拿起琴开始拉，是温乐刚才拉的那一首。太久没有碰琴，我以为会手生得很厉害，还好，只有开头的时候卡顿了一下，一旦开始，那些曾经埋藏在心里的音符就飞了出来。我想起谢石的话，扯了扯嘴角，应该是笑了的。我现在不是很厉害的小提琴家。温乐凑上来，那你以后会成为很厉害的小提琴家。我偷偷告诉你一个秘密，我爸爸藏了一个房间，里面全是你的奖状和琴，那可真的是很大很大的秘密。我从来不知道，窗明几净的房间全是我的东西，奖状和奖杯，还有我用过的琴，换过的弦。我用过的每一把琴都在，包括那一把，那把价值千万的手工定制小提琴，是哥哥送我的，我离开的时候唯一带走的东西。后来被我卖掉了，为了凑林硕的创业金，我500万把它卖掉了。后来林硕公司起步，我想再去买回那把琴，店家告诉我早就被人买走了。那一天，我原本是想带着那把琴拜入一位大师门下，他已经收下了我的拜师帖。也是那一天，我出了车祸，我的琴没有找回来，我再也站不起来了。后来我就再也没有碰过小提琴，我再也站不起来了。没有办法在曲终的时候鞠躬谢幕，我再也站不起来了。没有办法战胜自己走出去，我失去了我所有的骄傲，泪水开闸一样坠落，砸在我的手背上，砸在我的裤子上，砸在我的茫然无措上。我是感情里的差生，爱这道题太难了，我一直答错。我想推开窗，吹一吹晚风。窗户有一点高，我很努力地向前伸，才推开了窗户。推开窗的一瞬间，我的手机从胸口的口袋里掉进了窗户的缝隙里。亮起的屏幕上
显示的内容我并不想让人看见。我想尽办法想去捡手机。谢石进来看见的就是我努力往窗口够的场景。我的手指刚抓住手机，就被他拦腰抱了回来。离大开的窗户远远的，手机上的内容一览无余，被谢石看了个清楚，还是那个帖子，不过更新了新内容。我没有特意去看，只是因为我之前看过，今天拿手机的时候不小心点到那个软件，猜我喜欢，给我自动打开了。林硕在找我，他好像很焦急，我不知道他去了哪里。我已经不眠不休地找了他好几天，我是真的很想他。我们连争吵都没有，怎么可能是离家出走？他只剩下我了，他什么都没有，他只有我。万能的网友拿出了他和实习生的拥抱照片，林硕的回复是：他只是帮我找我的恋人而已。难道情绪崩溃时，朋友之间抱一下都不行吗？谢石看见的正是那张照片，他误会了。他的眼眶在我面前一点点泛红，泪水大颗大颗落下。林哥，他就那么重要吗？重要到你连生命都不要？重要到我们那么多爱都留不住你吗？不是这样，我没有要自杀。谢石忽然俯身，死死地抱住了我，声音里带着浓浓的哭腔和后怕。你骗人，你又骗我，你上次说要去海边，就是要去自杀。原来被他看出来了。海边是我和林硕正式在一起的地方，是我们故事的开始。我想在那里结束我一无所有的生命。我当时以为我无处可去，一无所有。我想要带着我仅剩的自尊离开，我不想靠着林硕的怜悯继续生活，所以我换上了当年的白衣黑裤，带上了一束洋桔梗。但现在我没有想死，我还有地方可以去。我的家人一直在等我，我不知道这些年他们经历了什么，但我知道他们想跟我和好，他们笨拙的想要跟我交流，我笨拙的想要回应。我知道谢石是故意带我去花园，我知道温乐特意在那里等我，但这个房间的秘密是温乐自己要告诉我。他还告诉了我一些小秘密。他说：小叔叔，你知道我的乐是哪个乐吗？是快乐的乐。爷爷奶奶说希望我快乐，他们说他们现在才知道快乐很重要。小叔叔，家里很支持我拉小提琴。爸爸告诉我，他有一个弟弟，拉琴很好听，他很后悔没有好好听过他拉琴。小叔叔，爷爷奶奶说他们不会当父母，爸爸说他不会当哥哥，但他们是很好的爷爷奶奶和爸爸呀。小叔叔，大人也会犯错吗？如果说对不起，可以被原谅吗？小叔叔，为什么他们提起你会哭，会看起来很难过，而我看见你就很开心，很喜欢，很想对你笑呢？对于爱的课题，我们都很笨拙，才留下那么多说不出口的遗憾和潮湿不见光的旧时光。你能不能不要死？林哥，梨花带雨的一张脸落在我眼中，里面是我从未察觉的情感。你看看我吧，林哥，你看看我，我喜欢你很久了。他们说，不要在你不想走的时候带你走，不要在你幸福的时候带你走。可是林哥，我每时每刻都想带你走。我想带你吹风，看花，看世界，带你逃出那间禁锢你的屋子。林哥，从我再见你，你就不快乐。林哥，再爱一次这个世界好不好？我向你保证，世界没有那么糟糕。我向你保证。他看着我，一字一顿，我永远爱你。这一生，有无数人向骄傲优秀的温家小少爷说，我会永远爱你。但最后，有人因为新鲜感过去而放弃，有人因为我太冷淡而放弃，有人因为得不到回应而放弃。只有一个林硕，坚定不移地说，会永远爱我。他在台下为我喝彩无数次，给了我期待的爱和家。在我不是温家小少爷的时候也爱我，但他的爱永远也过去得很快。他爱的是那个优秀的、骄傲的、勇敢的、好看的温玉玲。怎么会有爱站不起来的、毫无光彩的、脆弱的、敏感的温玉玲？连我自己都不爱这样的温玉玲。但谢石说，我就是爱你。他抱着我的腿，讲述我们的一段旧缘。可惜我一点印象都没有。他记忆中的约定，只是我年少时普通的一天里普通的一个碎片，与我过往人生的拼图里，只是很小很小很角落的一片。我的双腿感受不到他滚烫的泪滴，透过裤子薄薄的布料浸润在我的皮肤上，但我被他的目光烫伤了。他用那种近乎虔诚的目光看我，里面还有渴望和执拗。我转动着轮椅，落荒而逃。我已经不信永远了，我做好了要躲谢石的打算，他却没有给我机会。该音频由 YouTube 频道心动耽美所有，支持正版，请勿搬运。他像是丢失了那一段记忆，回到了他原本的位置，尽职尽责，
保持着恰到好处的距离和分寸，细心又耐心地照顾我。他的目光一直落在我身上，没有任何占有欲、控制欲。他的目光温和的像水，像风，像空气。他看着我，只是为了怕我受伤或者伤害自己。我只是在夜里开了灯，他就带着满脸小心翼翼的紧张闯进来。我叹了口气，伸手拿起杯子，我只是喝口水。他转身要出去，我开口：谢石，我想活着。我有了慢慢相处的家人，有了很粘人的侄女，有了继续活下去的希望。其实，我想继续拉小提琴。我觉得我曾经付出的热爱、汗水和努力也没有抛弃我。再见林硕，隔着几层楼的距离，我原本是在阳台拉琴，刚好看见他怒气冲冲地闯进来。温玉林，你出来！我哪点对不起你？你要这么搞我？一言不发走的是你，我一直都在找你。有误会可以说清楚，公司是我全部的心血。他话还没说完，谢石冲上去就给了他一拳，两人扭打在一起。平时家里巡逻的安保都不见人影。等我控制着轮椅乘电梯下楼，楼下已经只剩下谢石。谢石的嘴角淤青了一块，像是一幅淡漠的山水画被落下了一团浓厚的墨渍，损毁了原本的美好。林硕人呢？打了人就跑，还有他刚才的话是什么意思？谢石原本亮起的眼睛瞬间暗淡下来。他走了，他没打过我，就跑了。林哥，你只在意他，我也受伤了，是我先动手的没错，但谁让他自己送上门来的？等等，这话越听越委屈。你打赢了，没吃亏。他摇头，没有，我比较厉害。他跑了，也是，现在的林硕不再是以前的林硕了。从前我们住的出租屋，遇到个流氓偷我们的贴身衣物，林硕不管不顾地冲上去打他，硬生生打断了流氓一只手，自己也被打破了头。他现在是林总了，不会再那么不管不顾了。那没事了，谢氏看着也没事，甚至在我说完这句话后还笑了一下。林哥，你是不是关心我？我跟你说，我业余爱好是拳击，我想打它很久了。林哥，你等等我，我不想死了。谢氏话变多了，林硕气急败坏的原因，我看到了。林硕和他的帖子上了当地最恶俗的花边新闻板块头条，里面不仅说了林硕的来时路，还详细说明了他公司的前期启动资金是我提供的，他公司目前合作稳定的大客户是我哥暗中安排的，他和公司的实习生一直眉来眼去，最近更是同进同出，还有几张两人举止亲密的照片。林硕的公司正在准备上市，这样的新闻一出，对他会有很大的影响，热度可以用钱砸。网友是万能的，个个都是福尔摩斯，他们的想象力还丰富的不行，甚至有人说温玉林的腿不会是凤凰男找人撞断的吧？这个真不是。我抬起眼，是你做的？谢石点头，语气理所当然。是我做的。他让你伤心了，他欺负你，还装什么深情？我就是要戳穿他虚伪的面具。所以今天安保不在，也是他安排的。别墅区林硕这么轻易闯进来，也是他安排的。你哪里来的那么多钱？买花边新闻的头条板块需要很多钱，制造热度需要钱。温哥给的。我告诉他林硕出轨了，他说钱管够，让我随便玩。我哥，好吧，其实我没想到的，那个说着对我很失望的哥哥，会暗中帮助林硕的公司，那个说以后都不会管我的哥哥，会帮我出头。我扬了扬嘴角，谢石说的不知道说什么的时候就微笑。事情发酵得很厉害，我哥介绍的客户纷纷解约，拒绝再次合作。林硕公司的股东纷纷给林硕施压，网友查到了他和实习生的联系方式，友好的问候了他们的全家。你说你对他没兴趣，你他妈是不行吧？说他没有亲人，只有你，你脸那么大呢？你知道温氏集团吗？人家不搞垮你，算人家素质高，算你小子命好。那个男小三，我不想说你，你最好照照镜子，你比得上温玉林哪一根头发丝？温家怎么不找人撞死你们？我都想众筹撞死你们。林硕又来了好几次，如果他是来撒泼的，安保就会把他放进来。谢石和我哥略通拳脚，如果他是来服软求和的，他就连别墅区的大门都进不来。洋桔梗变得很好买了，他每天都带，就站在那个能看见我房间窗户的位置。他们连夜就给我换了一间房，我知道他们是为我好，他们在害怕我见了林硕会心软，会原谅，会跟他回家。可是不会了，我看着他，只觉得陌生，我好像不认识他了。国外传来了好消息，我家人一直在投资的研究终于有了突破性的进展。关于我的腿，他们从来没有放弃，一直在砸钱努力。
我要出国了。原本一家人都要陪我去，但是我拒绝了。我已经感受到很多爱了，不用都围着我转。谢石会陪着我去。我拥抱他们，告别，终于有勇气说出那句对不起，谢谢你们，对不起我一次次任性，谢谢你们当我的底气。林硕是在这时来的，他跑得很着急，停下来的时候大喘气。玉林，我想跟你谈谈。他胡子拉碴，狼狈又憔悴，我们之间还欠一个了断。我的家人想阻止，谢石说，我们就站在这里，在身后，你随时叫我们。是林硕开口说的第一句话。玉林，你一定要做的这么绝吗？是我做的绝吗？客户大规模终止合约，上市不可能了，公司濒临破产，舆论铺天，股东们联手架空了他，试图拯救公司。那个说什么都不要，只想陪着他，看着他的实习生跑了。玉林，我承认，我在这段感情中分了心，差点走错路，但我没有真的走错路，我和他并没有发生那种关系。玉林，我知道错了，这个世界上只有你会义无反顾地跟着我，我以后一定对你好。我们能不能……不能。我在他伸出手想要拉我的时候，往后滑了一下。我抬头看眼前这个人，10年了，一生有几个10年？我太愚钝，到现在还看不清他。林硕，其实你早就知道我看过你的手机，其实手机是你故意留下给我看的，包括那个帖子，包括2选1的领带选择。其实你早就猜到我的选择，其实你也想过我去死。按照我的性格，死亡是我会选的路，我会和我仅剩的骄傲沉于海底。其实你早就知道，你的公司得到了我哥的帮助，你想摆脱我，又怕我家人找你麻烦。如果我自己自杀了，你就可以开始新生活了。林硕眼神闪过一瞬间的惊恐，然后迅速低下头。林硕，你当初接近我，真的是一见钟情吗？不是看穿了我去爱的本质，不是看到了我家庭的重量，你当初看的真的是单纯的温玉林吗？林硕拔高声音，没有，我是真的爱你，你忘了吗？我们曾经多美好，我没忘，所以才一直看不明白，真情和假意掺在一起，这么不纯粹的关系，林硕自己看得清吗？我想起我们在一起的那个海边，他说他会永远爱我，永远保护我。那一瞬间，他眼里的光是真的。我们在一起的很多瞬间都是真的。我很多次想起我们住过的出租屋，我不怕吃苦，我也不怕走一条无人理解的道路，我更不怕一无所有跟他死在贫穷里，因为那时候我们还有爱。那场车祸发生时，原本我应该是会死的，是他不顾一切扑向了我。谁也不知道意外发生的瞬间是会死还是残，人只是下意识的想要保护重要的人。他推开我，我抱住了他。那一瞬间，我们是绝对相爱的，但是相爱也会被时间和琐碎杀死。时间久了，故事里的人忘了自己一开始的蓄意接近，交付了自己的真心。时间久了，故事里的人忘了自己交付过真心，找回了自己的假意。林硕，你杀死了曾经的自己和所有我们爱过的瞬间。如果他真的想找我，他一定知道我会去海边，但他说要找我，一次都没去过海边。尸体发现的太早，不好，他在我们相爱的地方蓄谋杀死我。我没死，但有人死了。曾经的他和我相爱过的我们，都葬身于海底。他脸上开始浮现茫然和悔恨，他抱着头拼命摇头。没有，我没有，我真的爱你。时间差不多了，我们该登机了。谢石推着我转身，长长的登机通道。我回头看了一眼，林硕蹲在地上，将脑袋埋在膝盖间，颤抖着身子在哭。谢石在我面前蹲下来，将我调转了方向，抬起我的脸，一点点擦拭掉我的眼泪。往前走，别回头，没关系，我会一直在你身边。眼前的少年满脸认真，明明是一个比我小的少年，就以为曾经的一面，来到我身边，照顾了好几年。他是第一个爱狼狈、没有尊严、残废温玉林的人，他是唯一一个为了照顾我丢掉自己所有过去努力的人。我至今都不懂他的感情，他的执念。我哥问我，你同意谢石陪你去国外治腿，是愿意接受他吗？不是，是我答不答应带他去，他都会去。等我学会了爱自己，如果他还没有变心，也许谁知道呢？谁也不知道。那就往前走，别回头，先将错误的过去丢在过去。郑文完，番外，为你献花。谢石一，我第一次见温玉林，他在台上拉小提琴，拉得很好听。我上前夸他的时候，他明显是高兴的，但他微微昂着头说：“你很有眼光，你成绩好不好？”
不然你以后当我的经纪人，这样你就可以每场演出都听了。但你要好好努力，因为我很厉害的，我也需要一个厉害的经纪人。我不知道经纪人是什么，但我想当他的经纪人。我知道他是温氏二少爷，温氏是很好的企业，年年都会下乡慰问、扶贫做慈善，他也一定是很好很好的人。我说他拉琴很好听，他就丝毫不嫌弃我身上洗得发白的衣服，伸出他漂亮的手指，拉住我，带着我抚摸他的琴弦。大学毕业，我去找他。我还没有成为很好很好的经纪人，但我会努力的。他能不能先接受一个没有经验的新人？他那么好，会接受的吧？可我得到的消息是，他瘫痪了。温家其实想办法送了很多人去照顾他，但都不能让他满意。我说，我去，我不会照顾，但我可以学。我终于能够再见到他，我满怀欣喜。结果看见了一张消瘦病态、毫无生气的脸。他从前带着傲气的眼眸失去了光彩，整个人薄薄一片。他早就不记得我了，连琴也不拉了。我不知道我的心是什么时候开始为他痛。或许是他安静看着窗外的飞鸟，远处被风吹动的落叶，眼神落寞的时候；或许是他因为我的靠近浑身紧绷，眼眶发红的时候；或许是他越来越消瘦的时候；或许是他的每一个瞬间都让我心痛和心动。但我要藏好，才能留在他身边。我有一个隐藏任务，如果灵硕对他不好，我就带他回家。我很纠结，我希望他好，又希望他可以回家。他像一株养在温室里日渐枯萎的花，可我不是能让他恢复光彩的养料。知道他想自杀，我简直要疯了。我害怕，如果世界上没有他，那我怎么办？我找不到一个方向来安放我的未来。他不理解我对他的感情，我反问他：我爱上一个很好的人，很让人意外吗？他垂眸笑了一下。我不是一个很好的人，我反驳他。在我眼里，你一直是很好的人。我折了1万只千纸鹤，每一只都写了温玉林的名字。我为他祝福，为他祈祷。悠扬的小提琴声结束，台下静默了半晌，爆发出雷鸣般的掌声。温玉林从轮椅上站起来，鞠躬道谢。他的致谢词是5分钟，他能站起来的时间是5分钟。这5分钟是他5年无数个被汗水浸透的日日夜夜换来的。温玉林在发光，温哥撞了撞我的胳膊。温玉林刚好念到我的名字，我急忙带着花上台，为他献花，和他拥抱，带他下台。距今为止，走向温玉林的路，我走了21年。我终于能正大光明为他喝彩，为他献花，在他的人生中留下姓名。番外：无刺玫瑰，灵硕。我花光了所有的积蓄，漂洋过海来看这场演出，票很难抢，但是值得。我的目光一直落在台上，落在那个人身上。温玉林呀，我曾经的爱人。我带着怀念，带着愧疚，带着痛苦，带着悔恨，看着台上闪闪发光的他，但他的目光一次都没转向我在的方向。他的眼里没有我了。我想起很多很多年前，我们还没在一起的时候，我去看他的演出，那时候还不是这样大的舞台，我能看清他的每一丝表情。每次看见我的时候，他都会傲娇地勾起唇角，说着不在意，其实他在意。但现在他不在意了。现在他身边围满了人。35岁的他拥有了曾经想要的一切，想要站上的舞台，台下坐着等待为他献花的爱人和亲人。他的每一场演出，他们都不会缺席了。我看着他站起来，朝着台下鞠躬致谢，用流利的英语，自信大方地说出那句：感谢我的家人和爱人，一直在我身边支持我，鼓励我。我看他接过那捧漂亮的花，我看着他们拥抱，我手里的洋桔梗再也没有送出去的机会。送不出去也没关系，我没钱了，买不起最新鲜花，不好的东西配不上它。我又开始了后知后觉的心痛。在我失去它之后，我再也控制不住自己的眼泪，眼泪砸落在地上，1颗、2颗、3颗、4颗，很多颗，直到我视线模糊，直到他在台上消失，灯光熄灭，演出落幕。我走在陌生的街道上，捧着我不太新鲜的花。我想起18岁那年，我一眼见到人群中骄傲孤独的他，我对那样耀眼的他一见钟情。追他的时候，送了他很多洋桔梗。洋桔梗又名无刺玫瑰，花语是永恒不变的爱。我没有送玫瑰，因为玫瑰有刺，我怕伤了他的手，所以我带了洋桔梗，想给他永恒不变、不设防的爱。我愿意卸下所有的防备，拥抱他，爱他。但最后，
她是那朵为我拔光所有尖刺的玫瑰，离开枝头跟我流浪，落得个花瓣枯萎、遍体鳞伤的模样。我对不起她。我被遣送回国，我又来到了我们在一起的海边。其实温玉玲说的很多事都是正确的，但有一件事是错的。我对她的一见钟情是真的，不是算计。我一步步走进海里，将自己沉入了海水中。我没有见到19岁的温玉玲笑着向我跑来，我见到了19岁的自己。她泪流满面，她痛苦哽咽，她一字一顿：我恨你，恨你见异思迁，恨你是个烂人，恨我是你。全文完。